Hello，大家好，我是马克，欢迎回到马克时空。上个月我讲过 U2 的最新进展，今天我来聊聊当时想要替代 U2 的高速侦察机 S271黑鸟。U2 作为一款高空侦察机，可以在2万多米的高空巡航，凭借飞得够高，1956年到1960年，对苏联和华约国家领空实施了50多次侦察，甚至出现在了基辅和莫斯科等地上空。1960年5月1号，苏联用萨姆2导弹击落了 U2， 从此 U2 的高空侦察已经不安全了。出于这个原因，催生出了 A12 侦察机，就是后来大名鼎鼎的战略侦察机 S271黑鸟的前身。A12 的设计初衷就是要比 U2 还飞得更高，而且还要飞得更快，让导弹也追不上。在1956年 U2 刚刚开始服役的时候，中央情报局和美国空军就都意识到，随着各类防空武器的迅速发展， U2 的生存空间将被急剧的压缩。他们需要能够在9万多英尺以上飞行，以 2.5 马赫以上速度巡航的新型侦察机。U2 的总设计师凯利·约翰逊是洛克希德飞机公司抽油工厂的主要领导者之一。他曾经透露，大约在1958年4月，中情局计划副主任理查德·比塞尔与他花了很长时间讨论 U2 后继者的问题。最后，他们得出结论，在卫星侦察可以取代飞机侦察之前，还应该设计飞得更高、更快的侦察机。于是，凯利·约翰逊主持的抽油工厂在1958年到1959年提出了代号为“大天使”的一系列方案，从 A1 到 A11， 终于确定了带圆弧过渡的大三角翼方案。经过进一步改进，就成为方案代号为 A12 牛车。明明是高空高速项目，却取了一个慢悠悠的名字，这就是美式幽默吧。A12 是单座飞机，根据 A12 的使用经验，也为了执行更复杂的侦察任务，就发展出了双座型的侦察机 S271黑鸟，还发展出了一款高速截击型 YF12。整个 A12 家族算上 YF12 和 S271， 也就生产了50架。A12 长31米，翼展17米，高5.6米，最大起飞重量53吨。S271 因为增加了一个飞行员，机长增加到了32.7米，其他尺寸没有变化，但最大起飞重量提高到了78吨。巡航高度都是85000英尺，就是26000米。不过 S271 的航程比 A12 更远。A12 的极速是 3.35 马赫，比 S271 的 3.32 马赫略快，巡航速度都是大约 3.1 马赫。既然要求飞得更快，能持续以3马赫以上的高速飞行，那普通的涡喷发动机就不行了。于是普惠公司在当时的涡喷发动机基础上，开发出了新的 J58 涡喷加上冲压发动机。在涡喷发动机外面设计了专用的涵道和带调节锥的进气口，形成了一个可以提供高速推力的动力系统。因为飞行员要长时间在高空高速和高温的飞机内工作，飞行服被设计成类似宇航服，携带小型的外置空调装置。在3马赫飞行时，因为空气的压缩和摩擦，机身温度会超过300摄氏度。为了耐高温， A12 家族机体都使用了 90% 以上的钛金属合金来打造。当时还没有钛合金焊接技术，只能铆接，这也就产生出了热胀冷缩的缝隙问题。这个留在后面再说。因为当时的科技限制， A12 家族虽然实现了3马赫的惊人速度，但操控复杂，导致事故率很高。每次执行任务对飞行员来说都要冒着很大的风险。虽然没有被导弹击落过，但操控失误导致了17架失事，而且后勤太复杂，使用费用过高。最后在苏联解体之后，1998年 S271 从空军退役，1999年 NASA 也让 S2 退役了。从此，这个孤独的黑鸟离开了蓝天，只能静静地躺在博物馆里面供人瞻仰。凯利·约翰逊团队不愧是抽油工厂的精英，为了实现惊人的3马赫巡航速度，在1960年代采用了很多极限措施，现在看来都很惊叹。飞机的飞行速度要突破音速是一个关卡，要想超过 2.5 倍音速又有一个关卡，超过1倍音速要突破音障，
要超过 2.5 倍音速就要突破热胀。当飞行速度超过 2.5 马赫后，空气因为在飞机表面被快速的压缩和摩擦，产生的热量相当可观。在摄氏零下40-50度的高空，仍然能够在飞机表面形成摄氏300度的高温。飞机常用的铝合金在这个温度会变得很脆弱，飞机结构强度堪忧，而且因为热胀冷缩也十分明显，飞机蒙皮随时可能会破坏。S271 的机头两侧有边条，这种怪异的设计是雷达工程师提出的。他认为在机头两侧加装一个延伸到机翼的边条可以降低雷达反射面积。在测试后发现，这种边条不仅能够减少雷达反射面积，还能提供不少的升力。而且在超音速飞行时，机头产生斜击波，其余的机体部分都包含在斜击波后，可以降低不少阻力。刚才提到了热胀的问题，所以无法用铝合金来造机体了。当时可选用的材料只有2种，一个是不锈钢，一个是钛合金。不锈钢虽然强度高，价格便宜，但比钛合金重很多。1950年代美国使用的 B120 钛合金，在抗拉强度与不锈钢一样的情况下，重量只有不锈钢的一半。从1950年代开始，几乎所有耳熟能详的美国军用飞机都有钛合金的运用案例，所以当时钛合金并不是稀罕东西。共和公司也在 XF-103 原型机上运用了钛合金结构。网络上有中文的文章说，中情局在海外开设皮包公司，从苏联国内盗取钛，以用来制造侦察机。这个说法很可能是不实的。钛合金的原料是钛铁矿，储量最丰富的是澳大利亚，北美大陆也有大量的钛铁矿资源，大部分都集中在加拿大东南部和美国境内。美国的钛铁矿储量在世界上排名第12，而苏联的储量远远少于美国。而且澳大利亚和加拿大都是美国的传统盟友，从他们那里获得钛矿很容易，所以从苏联偷运钛的说法显然不太合理。研发团队用钛合金做高温测试时发现，即使用钛合金做的机翼，在高温下也会出现褶皱。他们想出的解决办法是在设计之初就把机翼做成有规律的波纹板形状，这样在受热膨胀伸长时，无非就是皱得更深一些，还可以增加机翼强度。黑鸟在高速飞行时，不止机翼表面会因受热而伸长，结构也会伸长30多厘米，所以只能将其设计为常温时结构间隙大，高温时结构因为伸长变得紧密。因此 S271 停在地面时常常会漏油，只有高速飞行时才不漏油。动力系统是 S271 的重头戏，毕竟要飞到3马赫，没有优秀的发动机是肯定做不到的。A12 采用的是普惠设计的 J58 涡喷加上冲压发动机，在以较低速度飞行时，以涡喷发动机方式工作。当速度接近2马赫时，打开外侧通道，让气流从外侧流通，形成一个冲压发动机。这时燃油效率最高，速度能够超过3马赫。进气口采用了带调节锥的超音速进气口，在不同速度下，调节锥可以前后移动，以调节气流状态到最佳值，移动距离可以达到66厘米之多。因为黑鸟在高速飞行时，机体温度超过摄氏300度，这时一般的碳氢燃料会挥发并自燃，所以 J58 发动机使用了专用燃料 JP7， 燃点非常高。在地面启动的时候，因为 JP7 很难点燃，所以需要专用的启动器启动，要将燃点低的助燃剂喷射到了燃烧室内，与 JP7 混合，才能开始燃烧。J58 保障了 S271 黑鸟侦察机能够稳定地保持3马赫的巡航速度。根据数据，黑鸟侦察机以3马赫或以上的速度飞行的时间超过11000小时，每次任务可以在3马赫速度范围内持续飞行60分钟以上。在3马赫巡航时， S271 的全黑色机身会因为温度升高而变成蓝色，机头会呈现红色，挡风玻璃温度也会达到将近350度。1967年5月，首批 A12 牛车开始部署到冲绳，执行秘密侦察越南的黑盾任务。5月30号 ，A12 执行首次侦察任务，以3马赫的速度飞越海防到河内，再从奠边府离开越南，在泰国上空加油之后，再次从南北越交界处飞过。在历时3小时40分钟的侦察中，拍摄了70处北越防空导弹基地以及其他9个重要目标。
北越和中国的防空雷达没有任何反应。1967年9月17号 ，A-12首次在北约上空遭到了防空导弹萨姆2的袭击，但完全没有构成威胁。不过 A-12的服役时间只有1年左右，就让位给了更好的 S-271黑鸟。S-271黑鸟在服役的25年当中，共执行了3551次飞行侦察任务，累计遭到了100枚以上的各种型号导弹的攻击，但没有一个命中，可以说是高空独行侠，是一只孤独的黑鸟。苏联的米格25战斗机曾经试图拦截黑鸟，虽然米格25可以短时间内加速到2.8马赫，但还是追不上黑鸟。即使成功锁定目标，锁定时间也只有不到3秒的时间，完全无法进行空对空导弹发射。虽然高空高速侦察机在越来越先进的防空系统面前难以生存，但洛马公司的抽油工厂仍然坚持要推出更快的无人侦察机，让防空导弹追不上。这就是被称为 S-272的6马赫无人机。2013年11月，《航空周刊》与《空间技术》杂志首次披露了 S-272的存在。S-272和 S-271的思路是一样的，就是以速度制胜，飞行速度从3马赫提高到6马赫，这样就比防空导弹还要快，导弹都追不上它。而且本身的雷达反射面积也很小，不容易被发现。因为防空导弹和空对空导弹的速度不是一直都那么快的，一般开始时，固体火箭助推器工作几秒到10几秒，把导弹推到最高速度，然后进入滑翔飞行阶段，速度在不断降低。为了保证末端也有机动拦截能力，新型导弹采用了双脉冲固体火箭助推器，在末端也可以再次点火助推。但因为 S-272在高空一直以6马赫狂奔，所以说呢，即使使用双脉冲火箭助推，因为飞行中段的速度降低了，所以导弹还是追不上 S-272。当然，迎头攻击的话，还是有拦截的可能。根据目前的资料 ，S-272的尺寸与 S-271相似，机身长度超过30米，能够在24000多米的高度上巡航，有类似的航程。计划在2030年投入使用。S-272要能够飞到6马赫或更快，就需要合适的发动机。早期的设计思路是使用涡扇喷气发动机和超音速燃烧冲压发动机。进气道后面可以切换不同的发动机，在起飞加速和降落阶段使用涡扇发动机，在高空高速使用冲压发动机。不过 S-272的技术难度太高，无法保证获得成功，而且高昂的研发费用也会是个大问题。美国空军在权衡利弊之后，选择支持相对容易成功的 RQ-180。洛马公司没能为 S-272争取到军方资金。不过，洛马公司没有放弃努力，终于在2014年换来了 NASA 的资助。这份合同高达8.9亿美元，用来研发 S-272的推进系统。NASA 以前也资助过洛马公司的一项研究，就是一种双循环推进系统，包括低速时的涡轮喷气循环、高速时的超燃冲压循环。这种双循环发动机实现了高达7马赫的速度。洛马公司的抽油工厂总是能设计出超越想象的杰出作品，设计过2战著名的 P-38闪电战斗机、美国第一款喷气式战斗机 P-80流星，还有 F-104， 世界首款隐身战斗机 F-117， 以及后来的 F-2猛禽和 F-35肥电。侦察机有 U-2蛟龙夫人和 RQ-170， 能设计出这么多不同种类、不同设计理念的飞机，不仅需要精湛的技术功底，还能看出这家公司的设计思路是非常自由和开放的。这也许是美国的成功之处吧。好了，今天我就分享到这里了，希望能带给您新的知识，欢迎大家来留言讨论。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